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补铁小编。那在这一次台版八月十四号的更新，一共推出了三个活动。那其他两个我们就不讲，我们就讲这个潘朵拉的珍贵补给箱。为什么我会特别讲这个东西呢？来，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个道具的内容。它里面总共是有给你的蓝钻，那它售价是300。不管是这个珍贵的娃娃补给箱变身，或者是魔法娃娃，它的价格都是一样，都是一个300元，然后每个账号都可以各买两次。那这一包最主要的价值，除了它300可以拿到360蓝钻以外，它也可以拿到这个最高级的变身抽卡券。那这一个东西是什么呢？小编相信很多玩家到现在都还没有达成这个80级。然后甚至说他想要拿到纸片也还没拿到纸片，那这个箱子基本上就是给大家一个，就花一点小钱去买一个梦想，即使它的几率依然会是一个非常坑的设定，但是它就是让你花一点小钱去完成这个梦想。那这个的话，因为它本身它有搭配蓝钻嘛，所以这个比值小编算过大概是1:1.2，稍微比这个商城里面卖的蓝钻比值稍微低一点点，一个是 1.33 多，然后这个是 1.2， 稍微低一点，但是没关系，基本上这些因为它小额嘛，小额你就可以去拼，你就可以拿到这个最高级的变身抽卡券。那这个变身抽卡券是什么东西呢？当初在韩版推出这个东西的时候，其实很多的玩家在冲在买，那也有人就是一发入魂直接中这个所谓的红变啊，甚至有人直接中纸片，这个都有。那我们来看一下它里面有什么东西哦。来，最高级的变身抽卡券，这个打开的话，它有机会获得高级到传说级的这个变身。那娃娃的部分也是一样，就是高级到传说级的娃娃。好，那这两张的话呢，它基本上就是保底啊，它就是保底会拿到绿变跟绿娃。如果你都买的话，它就是保底这样。那上面的话，网上也有这个几率啊。如果说你真的是欧洲人的话，搞不好就是一发入魂直接变成纸变也是有可能哦。这个真的是想要让大家完成梦想最简单而且最便宜的一个方式。好，那我相信很多人会想要了解说这个几率到底是多少。根据了解这个目前没有台版没有直接公告，但是基本上中绿变的这个几率可能是在90%以上，有可能在90%以上。那传说级的这个当然不用说了，应该是0.0%的场，这个几率一定是非常的低。好，那大部分人家会拿到这个高级，不过也没关系，因为在这个活动的这个内容里面啊，你的300块换360蓝钻，其实差不多几乎是接近等值的，所以基本上就算你拿到绿变，你也没有亏到啊。因为我在用一个经验跟大家分享，以前有一次我花了1200，就是那时候是我女儿不小心点到那个1200钻的抽卡，就是11抽的那个，结果1200钻丢进去全部抽出11+1张的这个白变真的是很无言啊。所以这个的话至少它会给你高级的，就是绿变或绿娃。好，那当然大家如果运气真的很好的话，也是有很多的人一定有很多人会直接中这个红的或者是紫的，紫的当然比较少，但是中红的我觉得应该会是蛮多的。好，那这个影片呢不是跟大家工商是因为这个东西算是最近韩版其实都在陆续出这样的东西他把这个价钱商品的价格，他用一个很低的这个价钱来卖给大家，然后再卖给一些这个大家想要完成的这个梦想给大家。所以如果你想要抽的话呢，我真的建议你可以去试试看一个账号可以买两次。好，那这个的话其实有一个买法简单来说你可以说是跨服的这个买法。譬如说我们今天在同一组伺服器里面，你有不同的这个角色。好，那你今天比如说我现在在斯利安，那我这个鹰海煞我也有角色，好，那我就去鹰海煞里面，反正以伺服器为单位嘛，我就在鹰海煞这边再买两组。那我伊娃里面我又有角色，我又再去买两组，好，直到我这个开到不错的东西为止。那假设我今天开到红变，
好，那我就开我的这个本尊哦，小区移民到这个那个其中一个伺服器哦，开到旁边的伺服器，然后再把它本尊移回到原本的这个伺服器。这样的话我就等于是用本尊去接收了这只红变，然后再移回原本的伺服器。好，这个是提供这个方式给大家来做参考。如果你真的想要大量去买的话呢，一组伺服器里面有十个嘛，十个伺服器你如果都有角色的话，十个然后就花这边如果都买的话是1200钻，十乘1200就是12000钻，12000钻你就可以搞定十组伺服器的这些这个最高级的这个变身抽卡或者是魔法娃娃抽卡券。好，那就祝大家都可以成功的入手这个红变紫变啦。好，好，那小编自己也会来购买，然后开实况来跟大家分享，那希望我也有机会啊。好，那影片分享到这边，如果喜欢的话呢，记得帮小编按赞订阅跟分享，我们下次影片再见，拜拜。